为什么？我说第一个，再次心法，今天许医师不求名不求利，各位知道吗？无欲则刚，无欲则刚。今天你没有有所求，你就没有让人家利用的地方。无欲则刚，我对这个世界无欲无求，我无欠钱，我无欠名，我什么拢无欠。各位，我是圆满的，我是满足的，明白吗？我不求名，我不求利，我在做我喜欢做的事。今天全世界没有任何人可以利用我，因为我全身上下没有个地方你能利用到的。为什么？可是我可以把我全身上下都为我的理想，为我要做的事，为众生服务。可是我不会被利用，为什么？我不缺名，我不缺利嘛。好，各位，我没有骗你哦。我到大陆去办讲座，好，有没有美人公事的？有哦。好，有个主办单位，好，要给我讲师费，派出五六个美女到我住的旅馆来，进了我的房间，随便我要留下哪一个都可以哦。我这种秘密我没跟各位讲过哈。好，有个主办单位，好，派五六个美女，好，到我的住的旅馆的房间来，拿讲师费给我。好，我要留下一个、两个、三个都可以哦，各位。但是许医师是，不是不想，君子有所为，有所不为。好，好了，想想都爽。虽然什么都没有，但是我们想想的嘛，送都丢啊。然后，各位，好，我刚刚讲，好，我无所求，我既不缺名，我不缺利，我缺什么？各位明白吗？我是圆满的，我是圆满的，我不缺什么，我只是在做我喜欢做的事，没有任何的勉强，我这个世界没有任何我必须勉强我自己去做的。后来我跟我的学生说，对不起，不要。第一个，赛斯心法，它是符合宇宙的一个法则，这个世界如果需要它，它就会成功，这个世界不需要它，你花钱买来的我也不要。各位，可是你想想看，我的学生要花钱，花个500万买时段播我的节目，各位，我干嘛反对？我神经病哦！第一个，我觉得你不需要花这个钱；第二个，好，许医师的后台很硬，我不需要关说，我不需要开启许医师的后台在打，许医师的后台在停定了，各位听懂了没有？好，我就跟我的学员讲一句话。花若盛开，蝴蝶自来；人若精彩，天自安排。我就跟我的学员，我就打赖给他，我说不要花钱的，好不好？我翻译给你听：花哪开，蝴蝶就来呀；人哪精彩，天公伯啊，主人就来你安排。啊，你知道意思吼？拍摄没跟开钱，没跟走后门，没跟搞这个应酬，搞这个社交。对不起，因为花若盛开，蝴蝶自来；人若精彩，天自安排。今天许医师，我刚讲了，低调、谦虚、踏实，我不会去追逐任何的媒体。没来你就来，没来我也没跟。假使你看是你辱我，我辱你。各位。人一辈子在追求名利，神经病了。人一直在追求金钱，神经病呀。有钱 有本事让钱来追你了，明白吗？人不需要汲汲营营，人要回到自己的什么心灵啦。你要回来真正的找到内在的能量，找到内在的那份爱，找到你对自己的肯定，不是终日在外面巴结啦、逢迎啦、扭曲啦。各位，不是，我这辈子从来没有过，从来没有过。而让大家看到的，后来我的学生，好，在北京的这个，好 ，Nico 就打电话来，好，在上个礼拜，我说徐医师，好消息，好，这个旅游卫视要播了，啊，我说这个播哈，啊，这是你们的福气啦，好，跟我没什么关系啦。这是你们的福气，因为你们13亿人可以接触到身心灵的观念，可以因着29个不同的个案产生心灵的疗愈。
好，因为那29个个案都是真实的个案。我上次跟大家开过玩笑嘛，有29集的节目拍下来，好，那个现场演唱的歌手，好，跟那个摄影棚的那个管理员说，哎呦，你们这些来宾演得很像哦，这演技很好，你们这些演员是哪里找来的？原来全中国的节目拢是演的，原来整个中国很多的现场节目都是演的，有没有？各位，我就跟那个管理员说，我们没有一个是演员啊。他说你们演得真好，你们这些说哭就哭。我说是现场做个案，感动到他的内心，他自然而然哭出来的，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，我根本不认识他。各位，是啊。好，所以你们先上网去看。好，现在在台湾的这个 YouTube 上面有一集叫《心灵方程式》，好，里面的主角小崔，好，是这个强迫症的一个案例。好，让各位看到身心灵怎么去帮助一个人。好，我也从这个角度跟各位讲。好，我们再回到什么叫爱自己跟做自己。第一个啊，我先跟各位分享一句话哈，就是这个啊，19世纪吧，好，美国的哲学家跟诗人 Emerson 爱默生，好，在赛斯书里面我特别印象深刻，因为赛斯讲过，在地球的整个能量磁场当中，好，有几个最伟大的说法者，好，各位，说法者就是来地球不断的来接引众生的，来传达宇宙的内在的真理的，好，其中有一个大家知道就是耶稣，好，是这个说法者里面的佼佼者，一个就是佛陀，释迦牟尼佛，还有另外一个就是 Emerson， 才是特别提到了这个人，在灵魂永生里面提到，好，灵魂永生里面提到 Emerson， 好，所以我就特别注意Emerson 这个人到底说过了些什么？那最近在网络上，我看到一篇文，看到一小段文字 ，Emerson 说的话。他说：“各位记起来哦，在一个时时刻刻想把你变成另外一个人的世界里，记起来哦，在一个时时刻刻想把你变成另外一个人的另一种人的世界里。”做你自己是最大的成就。果然说的就是不一样。第一句话已经包含了觉察跟心理学的层面的。各位，在一个时时刻刻要把你变成另外一种人的世界里，做你自己是最大的成就。好，我再举一个实际的案例。好，昨天在三英分会上课，好，也是有一对我们学员的夫妻来上课。好，妹知道哈，那个学员那对夫妻哈，真的是郎才女貌，先生才41岁，好，在2年前诊断末期的肺腺癌，已经转到脑了。那许医师在帮他探索整个得病的经过，很简单。他当他的公司，各位，他自己是一个老板，他的公司正要上市上柜的时候，因为公司要上市上柜，老板大股东要做健康检查，因为要对股民有交代嘛。他的公司正要上市上柜，太太说你要去做健康检查，去健康检查，意外发现肺腺癌转到脑了。各位，整个人体力又好。又高又壮，我稍微举个例子，长得就像王建民这样子啦。王建民知道吗？投球那个嘛，各位你就知道我的描述了。我没有夸张嘛，哈，妹同意吗？同意了哈，各位。后来我就跟他讲，为什么你会罹患肺腺癌？因为你处在一个时时刻刻想把你变成另外一种人的世界里，那你的确也把自己变成另外一种人了。各位，你的确容许你自己。被外界、被环境、被你的工作把你变成另外一种人，可是你并没有觉察，各位明白吗？比如说，他就跟我讲过，徐师，我实在很不想跟那些客户去打高尔夫球；徐师，我实在很不想跟那些人去应酬；徐师，我实在也不想让他当郭台铭。他说他并不想成为郭台铭，因为太累、太辛苦了。好，他只想当一个导演。好，比如说拍《Kano》这种电影，好，想要当吴宇森，做自己最喜欢做的事。他
他在生意场上，各位，某部分他不去扭曲他自己，甚至我这样夸张一点，出卖自己的灵魂来达到自己想达到的目的。什么目的？营运一个公司，追求名跟利。各位，我们这世界多少人是借由失去我们的灵魂维持一个婚姻的？乌宝，失去我们的灵魂维系一个媳妇儿子的角色？乌宝，失去我们的灵魂当一个员工，当一个老板？乌宝，乌。各位好，所以我之前介绍大家看一部日剧，好，叫半泽直树，有没有？半泽直树。那当然最近最火红的是来自星星的你啦，哈。好，其实才看到第四集而已。好，千颂伊跟这个都教授，哈。各位，半泽直树这部电影它最感动人的地方是什么？这个人芥雅人嘛，进入银行界之后，他当然知道银行界的恶习，功劳给上级拿，过错下属背。所以这十集的半泽直树讲一个银行员如何进到一个恶劣的环境。第一个，你没有同流合污；第二个，你没有变成制度下被牺牲的一个受害者；第三个，你还能用自己的力量实现自己的理想。各位好，所以职场上的人，好，各位，我不是哈日族啦，我是讲他的内容。职场上的人，你们去看半泽直树，他讲的就是在职场当中，他第一个他不同流合污，第二个他也没有打算当受害者，因为他的行长，分行的行长有一个跟企业的勾结，要他背罪，要他背罪，他没有打算背罪，他没有打算当牺牲者跟受害者。可是当他揭发了主管的非法行为，各位，他也并没有像电影广告讲的十倍奉还、百倍奉还、以牙还牙，没有，他本着慈悲放人家一条生路。各位，这才是真正的做自己跟爱自己。因为因老辈那戏尽情，他爸爸在死之前告诉他一句话：做人卖亲像机器人，人爱有血有目屎，未使变无血无目屎目屎啦。各位，今天任何岗位，你是公务人员也好，医疗人员也好，比丘尼也好，对不起，都是服务业，没有一个行业高高在上。各位听明白吗？就算你是出家众，门都没有，你比众生没有更高，你是什么？服务业，没错吧？徐师，我是服务业，为什么你不是服务业？今天每个来看我的人，每个我们的学员，我们的志工，各位，徐师永远尊重你，在乎你的感受。你其实是服务业，是啊。好，回到半泽直树，他并没有以牙还牙，以眼还眼，因为他爸爸告诉他一句话：人不能当机器人，人要有人性。所以后来当他去面对伤害他的人，要置他于死地的人，他讨回公道了，而且放对方一马。好，这个部分让我觉得这才是真正的做自己。好，各位，你们常告诉我，徐师，在职场上我们能做自己吗？对不起，可以。我们能实现自己的理想吗？对不起，可以，可以。好，比如说我讲，各位，你们知道我现在是自己开业，可是我现在开业的，当然看门诊是我很大的快乐。你知道赛斯身心灵诊所是全世界最大的教学诊所，你知道我们在做什么吗？我们在做教学，我们接諮商心理师的硕士班的兼职实习，硕士班毕业之后的全职实习，我们做諮商啊，临床心理师的兼职实习。我们整个诊所主轴很重要，是放在教学活动。我们的教学活动比一级的教学医院更丰富，这是啊，理想，有没有？实现你的理想就是最大的爱自己跟做自己。好，我记得我爸爸在往生前有一次上赛斯文化讲堂，好，我爸爸讲一件事，好，因为那时候各位人真的是有预感呐、啊。哦，那时候叫请我爸爸上台，然后跟他分享，好、哦，提到老年人啊、死亡啊，各位，在那一次我哭了呢。
我爸爸死掉之后，我都没有在赛斯讲堂哭过。死掉之前我就先哭了呢，靠衰对吧？不是靠衰啦。好、哦，各位，好、哦，那时候我爸爸还在，我才提到，好、哦，我对父母亲往生的恐惧，我提到很多东西，我那天我哭了。